国际货币基金组织 IMF 近日发布世界经济展望报告，更新内容将2024年全球经济增长预期上调至 3.1%。 进入新的一年，乌克兰危机尚未结束，巴以冲突硝烟弥漫，气候变化问题愈发严峻，国际经济形势将如何发展？近日中新社采访多位专家进行解读。世界上有一个我们说的发展环境非常严峻，发展环境为什么非常严峻？我们看到第一个，地缘政治并没有稳定，比方说巴以冲突，我们不知道2024年还有什么事件会发生，而这个地缘政治的不稳定就影响到了一个非常现实的地缘经济。第二个呢，就是国际关系紧张，而这个国际关系的紧张又是一个大学年，刚才讲到了拼经济是一方面，但是有个最大问题就是说国内问题国际化，经济问题政治化，那这样的国际关系就会非常紧张，这是第三个因素。这风险可能会长期化，比方说西方经济的去风险，重组产业的供应链，都会影响到国际贸易，都会影响到国际投资。欧洲经济依旧增长乏力，近日欧盟委员会发布报告，将2024年欧盟和欧元区的经济增长预期分别从 1.4% 和 1.3% 下调至 1.3% 和 1.2%。 区的这个通胀那么已经从去年的接近两位数，现在已经降到了 2.9%， 但是呢它呢这个比之前还是略有反复啊，这种情况也反映出呢这个通胀这种还在持续的发挥作用，但是呢它的这个随着外部经济环境的变化呢，它的这个效果呢还是有不确定性的啊。对于欧洲央行来讲，这个降和不降也要看内外的条件，尤其是要看这个美联储它的货币政策调整的一个步伐。那对于整个欧洲来讲，今年的在经济方面的这种压力或者是挑战应该是非常大的。2023年不断积累的外部风险显著增加了国际金融市场不确定性，2024年国际金融市场将有怎样的表现？总之2024年是全球经济金融的重要的拐点之年，身处这样一个拐点之年，我们既需要躬身入局，积极投入，把握新周期开始产生的新机遇，我们也需要进一步的加强风险意识，那么保持理性审慎的一个客观的态度，才能够更好的去规避风险，去应对挑战。